Hello，大家好，我们今天来讲 GitHub 加 Hacksaw。这次的名词有点多，先简单讲解一下。Git 是一套程式版本控制系统 ，GitHub 是支援 Git 的免费云端程式码主机。VS Code 已经内建整合了 GitHub， 写完程式码就能同步上去。GitHub Pages 把程式码直接变成公开的网站页面。GitHub Actions 提供程式码的自动整合及部署 （CCD）。Hacksaw 是一个基于 Node.js 的免费又快速的 blog 框架。我们这次就以它来作为例子。第一步，去官方网站下载 VS Code Node.js， 详情可以参考本频道影片程式工具教学附1。第二步，官方网站下载 Git， 然后在 VS Code 终端机依画面所示，用你的名字、邮件地址来执行这两个指令。第三步，设定 Git 使用者，去 GitHub 官方网站申请账号。提示VS Code 会在你第一次用到 GitHub 时，自动提示你完成 GitHub 账号的登录和授权，以后即可连接 GitHub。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Git 的原理图示。工作目录及你的专案资料夹。暂存区存放有新增或变动的档案。本地代码库专案资料夹下的 Git 隐藏目录。远端代码库 GitHub 仓库。Add 把有变动的档案暂存起来。Commit 提供档名程式进度存到本地仓库。Push 本地代码库推送到 GitHub。Clone 从 GitHub 复制到本地代码库。Pull 从 GitHub 拉回程式码。Checkout 开启分支，可以开发试做功能，成功再合并回主线。其实一个 Hacksaw 专案 VS Code 终端机执行指令。打开刚才的资料夹。VS Code 左方原始码控制，发布至 GitHub， 填入储存库名字，会自动在 GitHub 新增此储存库。VS Code 终端机执行指令。浏览器输入网址，即可看到你的 blog 画面。按下 Ctrl+C 离开。部署你的 Hacksaw blog 到 GitHub Pages 的步骤如下：在 GitHub 上把刚才的储存库名字改名为你的 GitHub 用户名 GitHub.io， 变成公开网站。设定 GitHub Actions 权限。Hacksaw 怒档名，新增一篇 blog 文章，编写内容后存档。配置 GitHub Actions， 创建一个自动化流程文件 GitHub Workflows main.yml， 如画面所示，原始码控制，打上注记，提交 commit， 同步 push。检查 GitHub 专案站台的 Actions。检查 CCD 是否成功。设定 GitHub Pages 站台目录。检查部署，部署完成后。等几分钟，出现如下画面，你就可以来查看你的网站。GitHub 可以备份及共享程式码，支援多人共同开发。除了 GitHub Pages 提供的免费网页空间，
GitHub Actions 更是流程自动化的关键。OK，那今天就先讲到这里了，拜拜。